conditioning in the heart select. 我们到东京了，等下就要赶快去赶车。 超市，我们要来去看有没有水蜜桃的。先买的，然后你看状况可以放多少？这里都是酒区，草莓吧，对，樱桃。好，这是我们东京的住宿厕所，就这样了。耶，我们来吃拉面。 现在是10点10，我们现在在吃我们的第一餐，耶，很贴心的，还有中文菜单。那个柚子香哎，好喝吗？还好喝，柚子香哎，蛮特别的。啊，哇，这是我们的阿布利。好。非常的。 要回去没有车子，要打计程车。第一次坐计程车，我可以在坐超多计程车。第一天结束，我们已经第2天。早安，我们今天要去镰仓，再顺便去江之岛。所以待3个多小时。他就说：“哦，再吃一点，再吃一点。” 它这里算指引的非常清楚，这边要上楼，那些对面就是江之电的藤泽市，现在要去买那个江之电的车票，但这天气很好，欢迎来到樱木花道的地方。要到这个机台，我们要买1日票，那先按2个人，1日票就是1个人800块。我们在这里搭车，镰仓高校出发。在这个场景，越来越多人了。刚刚已经拍到了。我需要开始扭蛋。加绿色。好，扭看看。这家伙直接自己选。因为它坏掉啦。无法扭蛋，他直接自选。我是想要这个的，它是可以转的，但我后来选了这个。 还有寿司，看稀有，看稀有，好吃，好吃。好的，那口一系，好吃。很多人哎。一碗咖喱面条，吃一口，很浓郁。这个是冰沙，我要来买这个。好呢。那脸在哪？有没有？
就要整形了。很便宜。发现大家人手一台这个大电扇。我觉得电风扇比较电风扇也有，不防晒我们会黑掉。好玩吗？还不错啊。这是我们的第2站，已经差不多了。我们要去江之岛。出来玩就知道。OK。我们要去买明信片。它不是真的。李轩思念念的，非常想吃水蜜桃。很大颗耶，没有满足。它很多汁耶，跟我印象中的水蜜桃是一样的，很水呀。我see。这很大颗，看我的手，好吃。你看看那个 juicy 的心，是不是很好吃？好吃。真正实现了吃水蜜桃的自由，这算是很大颗又好吃的。你看这个水，我们要搭这个东海道线去热海。到热海了，真的够热。晚上要看烟火的地方。哦，大家都。你的啤酒嘞？对。布丁的很可爱。我们刚刚查完了，这个是布丁，很好吃。Spend your time waiting around for the fall, not the goodbye. Yeah. When you're naive and so green, it makes it hard to believe how life works when you're older. Even the best of us get hurt sometimes. Even life or love, I don't know why. It's all out of our hands, nobody will ever understand. Don't blame yourself and don't ask why. That's the art of getting by. That's the art of getting by. It's easy to become blind to the good things when time's off. When there's nothing left to try to do, it's okay to throw your hands up. 'Cause there's no use in getting burned from the same lessons that you learned. Carry them with you and be wiser. Even the best of us get hurt sometimes. Could be from life or love or I don't know what. It's all out of our hands, nobody will ever understand. Don't blame yourself and don't ask why. That's the art of getting by. That's the art of getting by. No, life ain't a game. There's nothing to win and no way to cheat. We all walk through flames, all get burned from the heat. Yeah. Even the best of us hurt sometimes. Could be from life or love, I don't know.
铁腿了，哇！还有6分钟，我们吃错了。今天的第一餐，坐下来吃的第一餐。渐渐。年轻人。他就走着，我走旁边不知道。现在到了迪士尼了。这个攻略我还没学会。我们现在先跟着第一步骤，先跟着人群走，来看一下去。买它1日周游券，会有它的图案哦。哎，蛮可爱的。迪士尼的车哎，抱歉的姐姐。哇，好亮！后面一个米老鼠。我们在迪士尼，好像还好。我们来海洋，继续奔跑。超热，超热。现在7点半。我们已经在海洋迪士尼门口了。硬了，硬了，满满的都是人。热爆！看看它这个汗流浃背的样子，就知道多热。要不要来啊？哦，这个冷。冬天比较适合。我们上次冬天来，很冷。我冷死我们。太热了。夏天多准备几台电视。我们要准备进去了。先过安检，准备排队。呀！我们到了东京海洋迪士尼。有够多人。我们要出发去第1站。好，第1站要去哪里？渡れるようにね、ご準備してお待ちください。かわいいね。这个是火山鱼。玩具总动员。我们要先去排队还是？这时候躲来室内吹冷气，就是开心了。超凉。活了，我活了。你等下就不活了。我们现在去排那个惊魂堡，反正是最恐怖的大陆神。好可怕啊！私の忠告を聞け。呪いは本物だ。我已经哭了，太弱，太弱，超可怕的，太弱了。Oh my god！ 他们看哪里拍照？受惊吓的孩子，刚刚都闭着眼睛，小孩都比你勇敢。而且我刚才手都在抖。我想要米奇耶，米老鼠很可爱，打鼓的，这。是什么？嗨，米奇，我想要这。琪琪。这个吗？对，咖啡色。咖啡是它。不一样也不错。啊，我想要它。米奇。哦。混这。黄色一样。黄色是谁？啊，米奇，一发米奇。米奇。哎，米奇。哎，米奇。哦，出4发5发米奇了。我们刚刚玩的那个。开门了。这个人因为没有游行，很伤心。我很想要来海洋迪士尼看人家那个海上的游行，结果今天都没有。隔壁迪士尼的就有烟火乐游行，这是什么意思？好难过。零星啊。难怪今天海洋没有很多人。OK 啊。所以我们该跟雪莉美拍照。还是雪莉美？还雪莉美，还有达菲，不知道在哪。3。
好凉哦！感觉去玩很湿哎，那等下再来玩。刺激哦！天哪！现在很恐怖。哎呦我的妈！哇，做什么 It's not allowed inside the在哪？那个冰雪奇缘的山啊，这里就是。哦。所以人家说经费都在那。哦。奉劝各位要带伞，要带电风扇，要带毛巾，最好就不要来，都在拿着。目前都没有玩到刺激的，这是我都一直接哦。艾莎与安娜的小时候，我们在艾莎冰雪奇缘。雪宝哎，雪宝了。
边缘，然后又是最前面的。我们在1之1、1之2舞台就在这里，这么歪，记得。对，这样都不会沾到水。你看他今天这个很重，心甘情愿吗？心甘情愿。对，很好。这是不会背。I have 3。1、2、3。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听华问了你的名字，我现在听了。1、2、3，干！我们没有的，我们没有的。黑黑的耶，我看到黑黑的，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快翻译，金沙干。一次，加油！加油！有没有信心？有信心？有没有信心？有！哎呀！哎呀！加油！哎呀！对，就这个轨道，差不多，应该差不多。有。Mickey Mini，OK， Mickey Mini，Thank you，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得到了米奇跟米妮，给我一点信心，可以有米奇或米妮吗？我要公仔哦。来抱头，哎！这不知道是什么游乐设施，觉得害怕。搭电梯。旅途中请不要站起来，也不要把手脚伸出车外。玩水了。
货铺采购之旅。买了很多东西，还有这个小相机，开心哦。必用这个新家的家用。啊，可以。OK。晒伤。蓝瓶子店到了。他们的星巴克买他们的限定冰沙哦，限定的超级冰沙。他现在在看那个大谷翔平、道奇茂、反生虎的衣服，还是很帅哦。就是他们的衣服很自。我超喜欢这个，是这个小姐帮我们移动的，太感人了！就有蜡笔小新，还有这个，我现在要去赶车了。今天是大采买，买完就要回去了，要冲刺。辛苦了，大概回去拿行